天快亮了，行动。什么？走开！听不懂。哎，叫你的鬼子话呢？我才不学鬼子的话呢。你们小心点。跑头上车。好。邱大哥。 你们一定要活着回来！好了，干正事儿吧。几把子！ 开路，来开路！芝麻赶紧的，哎，芝麻赶紧的！最高效。 你们在哪？有，请走。是他。 好不好使？还真他妈连兔子都炸不死！哎，别打！别打了，别打！哎呦，我没子儿了，我投降啊！你们把我打伤了，我投降。到这儿了，你们赢了。我带你们去，我知道他们在哪儿啊！你们赢了。
失败了。我们在，没错。通行証。私は中佐青井久美だ。はい、どうぞ。さっきここから車通った？はい。しまった。その車に爆弾が入ってる。早く通せ。高校。停手。是你。没想到吗？哼哼，哼哼。我还活着呢。火、大、雷。自从你打瞎了我一只眼，我日夜苦练，等的就是为了报这一枪之仇。私は中佐青井久美だ。特別な任務がある。通行証。さっき入った車に爆弾入ってる。早く買い離せよ。ダメ。通行証がなければ入れません。
誰ですか？どういうことだ？彼の車に爆弾がある。冗談を言うな。探して。はい。报告，让他明代。なんで爆弾がある。情報によると、この軍人基地を爆発する人がいる。行く。こいつは俺についてきた。疑わしい奴だ。逃がすのに。本当に急佐なのか司令部に聞けば分かるさ。捕まれ。動くな。有一件事，我一直都没有告诉你。你先别说话，关大哥，你撑住了，我去找人来救你。不，再不说就没有机会说了。翠花，就像这样看着你，我想永远都记住你的样子。你娘临死前把你嘱托给我，让我好好的照顾你。那小花头啊，我实在是信不过。我想把凤儿托付给你。什么？我？你把她带走吧，我求你了，好好的带她，答应我，不然我老太婆会死不瞑目的呀。好，黄寨主，我答应你。谢谢你。现在是不可能了。翠花，你要答应我，一定要好好的我答应你，关大哥，我答应你。行くぞ。爆弾は私の車にある。早く行け。
もしもし？邱大哥，这是我长这么大以来听见的最好听、最过瘾的爆炸声，太带劲了。咱们赶紧跟关老大还有马 Sir 会合。好。你别动啊，动我就开枪了。我已经没有脸面再回去见我的义父了。今天，你我之间必须要有一个了结。我不相信你会开枪。你我是各负使命的杀手，请不要那么多愁善感。不要忘了，是我杀害了把武，害死了我爹。我同样也会杀了你。举起你的枪。你我今生注定是敌人，如果有缘，只有来世再见了。你受死吧！别开枪！我望着户外的昏黄，如同望着将来。我的心正忙了，我的听，你怎么还不来？希望在每一分钟上开花，在每一分钟上枯死。你在哪里？我守候着你的步履，你的笑语，你的脸，你的柔软的发丝，守候着你的一切。希望在每一分钟上枯死。你在哪里？
邱大哥，组织！你就是邱志远同志吧？我是晋察冀分区政工科干事，我姓高。你好，高同志，终于见到你们了。感谢你们，你们的行动有力地支援了百团大战的胜利，为了我们的民族解放事业立了一大功啊！这是我们每个炎黄子孙都应该做的。高同志，这是我的入党申请书，恳请组织批准我入党，成为党组织真正的一员。还有我们的。怎么写的跟我一样？四哥趁你不注意的时候，把你那份偷出来了。我们每个人抄了一份，改了个名字。这是我的，这是五哥的。要是我大哥有什么闪失，老子一脚把你踹成浆糊，谁让我就杀了他！你疯了，邱大哥。这是四哥的。别打！我是你哥，青哥，这是马三宝的血，哥给你报仇了！也是八路，还有关大哥的。别给你脸不要脸，你到底想怎么样？我收下了。根据你们的出色表现，我相信用不了多久，组织上会予以批准。另外，还有一个重要任务交给你们。晋察冀边区出了一个大叛徒，认识我们很多从事地下工作的同志，对我们的情报工作造成了极大的威胁。你们的身份特殊，便于对他展开锄奸。这是他的情况资料。保证完成任务。预祝你们成功。去吧。刘先生，请。昌景小姐，我可算把你给盼回来了。请坐。谢谢。怎么样，是可以把剩下的钱给结了吗？告诉你一件很不幸的消息。不幸的消息。
先生，节哀。什么意思？这谁的？这是您的恋人，飘飘小姐的。飘？怎么回事啊？怎么回事？这你搞错了吧？啊？你们告诉我这谁干的？快把他揪成一片一片的！把你亲眼看见的告诉他。说呀，到底是谁？啊，是一个叫关大安的人，他喝醉了，想非礼飘飘，飘飘不从，他就把他给杀了。出去吧。难道关老大还活着？我要杀了他！陆先生，不必心急。杀他的凶手，我们已经抓到了。在哪儿？啊，在哪儿？带进来。畜生！陆先生，畜生！说，是不是你杀害了我的票？啊！呸！你个狗汉奸！别他娘的耍什么花样！有本事，你给老子来个痛快的！陆先生，这个人当比您出事。打呀！打呀！我告诉你。老子18年后还是一条好汉，哼，照样杀鬼子、诛汉奸。一个禽兽不如的东西，死头里头了还嘴硬。按我老家话来说，你就是发头投了点。杀你1000遍都不够。那是江湖黑话。你个空子，当然听不懂了。哎，那你教我们几句呗？就万一哪天我们要遇上个土匪、强盗什么的，也好糊弄糊弄、应应急。哎，对，我也想。你以后你要装死，你听人说这发脱涂了点啊，完了让人看出来了，赶紧的开溜。娘们儿似的，婆婆妈妈的。开枪啊！开枪！开枪！
带出去。陆先生，这是余款。关大哥，你醒醒！不会真把他打死了吧？关大哥，你终于醒了。这是我怎么会在这儿？是四哥。昨天晚上他偷听到了他们的谈话，说是要用子弹来辨别邱大哥。我们都挺担心的，就让四哥悄悄把那把枪偷了出来。我们想了个法子，把子弹里的火药取出一点，这样就不至于打死人。没想到这法子还真管用啊！嗨，其实啊是炮墩出的主意。邱八路啊教过他子弹发射的原理，说是子弹打多远有多大劲儿是由火药说了算。不过这个火药到底减多少，我们还真拿不准。后来啊，我们找到了邱大哥，是他算出取出多少合适的，我就把枪里的子弹全都处理过了。然后今天我们就在门口等着，以为抬出来的会是邱大哥，没想到竟然是你。之前我们都以为……太好了，真的太好了。我还以为见不着你们了呢。哎，胖墩呢？啊，我让他在逍遥楼门口等着，万一有什么事儿好找你。关大哥，哎，关大哥，嘿，还一身伤呢。关大哥，你没事吧？我们大伙儿都挺担心你的。你怎么跑回来了？不是让你盯着吗？哦，对，我在门口等着邱大哥出来，结果我看见邱大哥又从街上过来了，然后我上去跟他打招呼，他突然就拿了把枪，就这么对着我，特别凶，不会出什么事儿了吧？你说什么？不对呀，邱八路明明他……难道说……来了，我要想尽一切办法把他拦住。关大哥，你伤？没事，现在顾不了这么多了，走。关老大，平安无事，平安无事。竟敢假冒我！你害我差点命丧九泉。你说这一枪之仇，我今天是不是该报了？别动！今天我们俩只有一个人能找出这件物证。
小日本，我邱志远今天跟你们拼了！就是！我这。怎么还不来呀？这土八路还让我亲自来，就把他任务也走了。队长，您就不怕九美小姐知道了怪罪下来？怕个屁！现在他都是泥巴过河，自身难保。以后咱们呀就听苍井大佐的。队长，那就扔这儿了。赶紧扔这儿，扔这儿咱们走吧。三宝，走！呀！这狗杂种！兄弟，兄弟，哟，关头，快点，别！我们是一伙的。别动！就你当那回事儿！在这儿，我也跑不了。一会儿啊，你看，4个都知道我们是一伙的，其实是一伙的嘛，是一伙的。再不走，我踢死你！滚！小心！哎，四哥。这是马三宝的血，哥给你报仇了！
们有缘做兄弟，下辈子我们还是兄弟。ルーさん、情報はすでに軍部に渡しました。我々はあと兵力の調整です。もし進展がうまくいけば、あなたに対する報酬はこれだけではありません。这还没达到我的愿望呢，我还要亲手处决那些人。よし。奴らはすでに我々が途絶えた。今日から君の思うままだ。一个教书匠，两个马帮头，还有个鞭炮王，还有个女土匪和一个盗墓贼。我们6个人就杀死了5、6个的大汉奸和鬼子头头，怎么也顶杀几百个鬼子了。好，咱不亏，不亏。看什么看？土了点了。怎么，连我都不认识了？邱大哥，干什么？我都不认识了。哎，邱大哥，你没死啊？我要死了，我还能跟你松绑吗？嗨，你这小白脸儿，你弄得我们哭天抹泪的，你玩我们呢？我这不得等着鬼子把情报交上去，才能跟你们相认的吗？告诉你们一个好消息，鬼子已经按照我那张假图啊，把大部队给调走了。亏得我留个心眼儿，重新做了一份。哼，这下还没想到真用上了。这下小鬼子一定吃大亏了。真的是你吗，邱大哥？哎，行了行了，这不都没死吗？你抽的什么呀？
崔兄姐高兴高兴。我啊，就是怕你们做傻事丢了性命，只能借小鬼的手把你们给抓起来了，撤回去了。关老大，小子行啊啊，连我都骗，哼！说到底是怎么回事？哎，不对呀，我怎么听那逍遥楼的伙计说，被打死的自称邱志远，他还对鬼子开枪了呢？这说来，还得感谢那个陆宗元。你怎么会有这个？要是飘飘姑娘在天有灵，看到你这样名万朵花，她该有多伤心？你说什么？鬼子想从他嘴里套出我是不是陆宗元。为什么要这么做？他为什么这么维护你？啊？因为他希望我是你，希望我做的这些正义的事情是你做的。我真羡慕你，能有这么一个深明大义、充满了民族正义感的女子。一腔赤诚地深爱着你，他为了你可以牺牲一切。人固有一死，或重于泰山，或轻于鸿毛。他说他要是早知道你在做这种卖国求荣的买卖，他宁肯死也不会让你去做。我怕他受到牵连，想安排他去香港，他却选择留下来。他说他要留下来等你，他要让你为了他重新做人，做一个堂堂正正的中国人。咱俩可能是兄弟，我们可以做兄弟。如果你现在回头，一切都还来得及，长得一模一样。一个是共产党，
另一个是叛徒。你们家是开药行的吗？你继续加班陆宗元吧，让陆宗元获得重生，做一个堂堂正正的中国人。你要干什么？臭不要脸的！我再给你一次机会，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你要以大和武士的忠诚牢牢记住。交通省的人来电说，寺内正雄的遗物里少了一架相机，这相机里边很可能藏有我们秘密弹药储备基地的相片。据我判断，这相机很可能落在了那几个反抗分子的手里，你对他们最熟悉，到他们去过的地方找到它。完成了这个任务以后，你就回日本去吧。你不配堪当我们大日本皇军的特工。他还说了什么？他说，他很快就要调回日本了。临走前想跟我合个影留念，说用咱们的相机就行。把我都问傻了，咱们哪有那玩意儿？咱们有一照相机，杀寺内的时候，我拿了一个。在哪儿呢？跑这儿呢。啊？在他大袋里。你啥时候放进去的？我咋不知道？你那里乱七八糟东西多了，我给你拿。我们都不知道，他怎么知道我们有个相机啊？既然他问起了，肯定是想试探什么。这胶卷里面肯定有重要的东西。阿 Sir， 你去洗照片，看看里面都有什么。走。这啥？小鬼子的军事设施。1号弹药库。
难道是？踏破铁鞋无觅处，得来全不费工夫。老四儿，这回你又立了一大功。看来老天爷都帮咱们啊！哎，现在能不能确定这个弹药库的具体位置？我看那是景行县的苍岩山。你确定？你看啊，这个白檀树是苍岩三绝之一。哎，这个不是鸾台口吗？苍岩山离石家庄就只有几十公里，好狡猾啊！亏得有这胶卷，要不然咱们怎么也想不到寺内竟然把这么重要的弹药库就设在咱们眼皮子底下，而且还在这么显眼的地方。现在弹药库的位置确定了，可怎么炸呀？你看这弹药库，这都是沿着山体修的，炸起来可费劲了。它装的不是弹药吗？咱从里边炸。哎，这个办法好。哎，墩儿，让你做的那个定时炸弹做好没有？做好了。